嘉义市是全台湾咖啡店密度第二高的城市，尤其是真侪位置咧巷仔底的古早厝，伫咧翻新装潢了后，呈现出来的气氛是浪漫，又搁充满着古早的风情。而随着2月14号新阳真人节将要来到，嘉义市长吴明辉是特别邀请，不管是家己一个人，或者是有对象的民众，拢会当计划来嘉义市行一撮甜点之旅，度过上届甜蜜的情人节，嘛为家己的生活幸福加分。情人节将要来到，真侪人拢伫咧规划如何安排一个浪漫佮甜蜜的约会行程。嘉义市除了有相当丰富的观光景点和美味的小食，其实更加是全台湾咖啡店密度第二高的城市。真侪位伫咧巷仔底由老厝所改造的特色小店，和整个城市变较浪漫佮美丽。嘉义市长吴明辉嘛伫咧情人节要来到进前，特别邀请民众做伙来到嘉义市约会食点心，更加会当伫咧。特色的咖啡店内底翕相，做伙来创造浪漫的回忆。甜蜜的情人节，你要去哪里呢？就来嘉义市吧，因为我们有丰富的文旅景点、巷弄美食，而且还有全台湾咖啡厅密度第二高的城市，有越来越多嘉义在地的青年返乡来创业，每一家店都有特色、有变化，看见他们的坚持和梦想。打造自己风格特色的店，市政府当然要陪着他们一起努力，一起打拼。透过旧屋力、老屋卸妆，透过家事好店、台湾设计展，让这些风格的小店更有展现的空间。所以今年的情人节来嘉义市走一走吧，吃个美食，吃个点点，让幸福加温，浪漫加分。情人节上届甜蜜的旅游地点，第一选择就伫咧嘉义市。拥有超过300年历史的嘉义市，是一座充满人文风情的城市，相当适合伫咧市区的街头巷尾来散步。浓郁的气氛会当为感情来加温，美味的点心会当融化另外一半的心。嘉义市政府欢迎民众规划一座浪漫的假期，到嘉义市看美景、食美食。为家己的爱情加温，最新新闻就听从王小璇家己起彩虹报道。请接管与吴明德上个故事，嘉义市污水系统第一期第一标，元朗提供全部。这一次真的哈、哦，不做哈、哦，不知道哈、哦，可以有这么大的改变。坏换池呢，是可以从家里呢。把它排除之后呢，那真的什么味道都没有了。嘉义市的城市愿景就是要全民共享、世代宜居，和世界各大城市所追求的 SDGs 永续发展目标的精神是一样的。咱来继续努力，为嘉义市的未来认真建设，其中污水改善是咱重要的一环。你拆起来物件，伊比较脏乱一点啦。啊，我是讲，啊，无咱再来做一个美化一下子。真正这个工课做了其实真好。嘉义市污水下水道第一期工程，啊，实施期程到113年，总共经费有到达43.8亿。那我们主要的实施区域是以铁路以西的区域，那我们分为9个标案来执行。目前第一标已经在11月底。顺利来完工，那后面的2、3、4、5标施工中，所以嘉义市政府在污水下水道工程部分非常努力积极的来推动。嘉义市不论伫教育、长照，还是生活环境，市府团队拢用心的规划、执行、建设，让环境永续，留给下一代美丽的家园，让嘉义市超越嘉义市。